Hello， 大家好，我是陪您谈古论今的朱学士。这一年一度的汉服文化周又快到了，今年有哪些小伙伴要去西塘呢？会去的扣个一，不会去的扣个二吧。这一说到传统服饰啊，就成了中韩网民短兵相接的战场。现在很多韩国网民喜欢说中国影视剧抄袭韩国服装，而中国网民就会反唇相讥说，如果真的抄袭，那你们啊应该都穿露胸装，像这样这样或是这样。哎呀，这半岛的百姓古代为什么要这么穿呢？虽然我们不得不承认，我们的古装剧对于保护我们的传统文化来说基本上只能起到副作用，但是韩国的这个民族自大情绪啊也着实挺烦人。不过这个露胸装实在是辣眼睛的很呐、您说韩国它好歹也是儒家文明圈成员国，怎么会穿出这么后现代的造型呢？难道他们玩的是西海岸？不行，我觉得这个不符合常理。今天咱们就一起来找一找这背后的原因。首先我们要先了解一下韩国人穿的这个叫什么。上衣啊叫赤骨里，是一种受到多种文明不同时代风格影响的产物。我大明还在的时候，朝廷会向李氏朝鲜赐福以示恩宠，所以啊李朝高层服饰整体风格上啊还是趋近于中国的。但是明王前后华夏衰微，管不住日本韩国越南了，东亚当时那叫一个口袋里头装钉子个个想出头啊，都拿自己当中华，但是学的那叫一个钢丝穿豆腐，别提了。韩服就在那个时候开始了国俗化改造，衣裳变得越来越短小。16世纪时女装赤骨里的衣裳还能遮住腰，发展到了19到20世纪时啊，它只到腋下了，缩水了三分之二。正常人穿上要是不加裹胸，那是真的兜不住。韩国的朝鲜日报曾说，有的学者认为这是由于两次战乱造成了经济紧缩，所以啊能省则省。它指的是1592年开始的万历倭乱和1636年八旗带去的丙子胡乱。这两场战争的确摧毁了半岛的经济。比方说最基础的粮食产能，李朝衡量粮食产能单位是节，一节等于一块能生产20担粮谷的土地。倭乱前半岛可耕土地170万节，倭乱后暴跌至了54万节，粮食产能锐减70%。但是到了1800年前后，产能已经恢复到了80%以上，达到了145万节。但是衣裳依然在朝着聊胜于无的方向发展。而且说真的，你做衣服啊也不差那么4-5米布，而且衣裳缩短后还得加长裙长来补，省不了钱呢。也就是说朝鲜日报的观点它站不住脚。其实赤骨里越来越短是风月场所审美逆袭两班贵族的结果，就好比说今天一个大老板回家要自己的老婆打扮成会所公主一样，你礼貌吗？18世纪李朝著名诗人李德茂看不下去了，就在自己的著作《清装馆全书》里面、专门吐槽过这事儿。咱们前面说到过，缩水了三分之二的赤骨里啊，不裹严实那就晃荡，就裹不住也就成了露胸装。但是李朝礼教非常严格，社会主流不会不裹严实。半岛曾经有个宫廷画师申润福，就是因为经常 GHS 老爱画些妓院题材男欢女爱露胸装什么的，然后呢他就被赶出了宫廷画院，可见当时礼教之严啊。甚至妇女白天一般不准上街，如果非要出门啊，那就得坐轿子或是用衣服把自己给罩起来。所以主流文化怎么可能会让露胸呢？而且不要说女的不能露了，男的袒胸露乳也会被 diss。 1880年一艘意大利军舰停在了今天半岛北部的圆山港，准备和地方官进行外交谈判，但是由于天气炎热，意大利水手啊就没有想太多，直接脱光光跳海游泳去了。结果过了两天，船长没有等到外交使团，等到的却是村民的抗议团。他们指责意大利人打赤膊脏了他们的眼睛，搞了他们好多天都没法出门，那叫一个严防死守啊。那您说会不会是因为这些天龙人太少，底层文化不 care 露不露呢？那咱们啊不妨来看看有多少人依附于礼教的游戏规则。李朝实行四民身份等级，身份由贵到贱分为两班，中人、良人、贱民。两班就是士大夫，是高层统治阶级，中人呢是依附于两班的次级统治者，主要是中央技术官僚和地方下级官吏。良人呢他们就是富农和平民，他们也可以通过科举成为两班。唯独这个贱民不被当人看，大部分啊是奴婢，甚至基本可以说就是两班的农奴。没错，就是咱们脑海中的那个农奴，而且啊还是薪火相传的那种。除此之外，巫婆、娼妓、屠夫等等啊那都是贱民，前三者都有上升通道，一般情况下他们不会去破坏鱿鱼游戏的规则。照理来说一个优秀的社会结构得是两头小中间大，但是李朝末年不是，社会上存在大量的身份冒认，甚至啊你还可以找个农奴去顶替自己的身份，然后自己啊去当良人。 Who are you? You. No, not me, you. Yes, I am you. Just answer the damn questions. Who are you? I have told you. Are you deaf? No, you is blind. 这不断的身份跃迁导致了两班群体数量爆炸式的增长啊，成了一个奇葩的倒金字塔形。像大邱这个地方1690年两班户不到总人口的10%，1858年暴涨到了70%，良人户从近54%差不多暴跌了一半，
奴婢户啊更是夸张，从37%多一点啊锐减到了1.5%。这个现象是他们全国性的。日治时期，半岛80%人口都是两班，可以说要是走路上一不小心摔一跤，压着个人倒地上的那都是个爷。也就是说啊，几乎半岛所有的百姓都不可能去当暴露狂。那怎么露胸装反而深入人心了呢？其实啊，这是因为信息传播中越有刺激性的内容，往往越有传播性积极一点，最终变成了只见树木不见森林。最早记录露胸装的是西方外交官、旅行家和传教士。1883年，英国旅行家 James Morrison 就说了，李朝女性服饰很短，稍微动一动就会走光。同年，冥王星发现的奠基人美国天文学家 Parriel Lowell 也到了半岛，然后写了本书叫《朝鲜黎明静悄悄》，里面啊是这么说的：虽然上衣和裹胸之间有时会空出5到7.5公分左右的间隙，从而走光，但这并不是故意的，只有那些命运被囚禁在了井边的打水人当中才能看得到。那么，会去从事此类体力劳动的女性都是谁呢？美国女性小说家 Lois Jordan Mellon 可以告诉我们答案。她曾周游亚洲，在1895年发表了作品《古雅的朝鲜》，里面啊是这么说的：只有那些最穷的女性，也就是砍柴的、打水的那种，才会露着脸在街上走，因为她们没有条件蒙着头。也就是说，李朝女性一般不会出门，出门了那都得罩着。不管是生了儿子感到自豪，还是为了哺乳方便，你都拍不到南北半球，拍到的那就是最底层的女性。她们是一群即便想要体面也没法体面的群体。其实啊，在封建社会，这种没法体面的人各个国家都存在。南宋地理学家周巨飞在《岭外代答》中是这么记载的：当时南方有一群贱民，他们身上穿的与其说是衣服，倒不如说是布条，一家啊生个10多个小孩，一年到头那就是光着腚。周巨飞说他们就是一群水獭，放今天啊，这类比词就是水猴子。他们其实就是后来咱们说的蛋户。这类群体其实在历朝历代那都是极少数，那个时代的西洋人、日本人拍的照片也都证明了这一点，里面的女性基本上穿的那都是规规矩矩的。但毕竟最能刺激人体感官和记忆的东西，一个就是暴力，一个就是 GHS 嘛。西方旅行者以猎奇的角度拍摄记录下了奇闻异事，内容传到欧洲，欧洲人又以猎奇的角度放大了这种奇观，最终形成了韩国女性服饰露胸的刻板印象。帮助韩国底层妇女把胸收起来的是西方传教士，不过这胸啊收是收了，但没完全收。朝鲜战争前后还有妇女穿着这样的露胸赤骨里，而且现在的韩国服装设计 T 台走秀还能见到这样的穿衣风格，官方也被这种刻板印象所反噬，将其标榜为韩国的名片。2005年10月，韩联社就曾报道，韩国驻梵蒂冈教廷大使馆里啊新摆了一尊圣母圣婴石像，他2米多高，身穿韩服，但是关键穿的这个衣服可以说是聊胜于无。在保守的天主教廷，韩国人是真不怕教皇骂他们臭外地的。韩国这出等于是把露胸装拔高到了国家形象的层面程度啊，好比于今天中国人以裹小脚为荣。那您说这个韩国怎么从上到下都这么滑稽呢？这是因为韩国史学界长期受到民族主义的影响，更着重描写自己的历史是独立的，是特殊的。皇家가그리좋으시면나라를통째로갖다바치시든가전하부끄러운줄아시오。这种思潮传到民间，被民间极端化，导致各种历史发明层出不穷。比方说射瞎李世民的渊盖苏文，攻陷长安的帝国的早晨，抹黑大明爸爸的天文问天等等等等。这个啊，都是拿纱布擦屁股再给咱露一手呢。特别是近代以来，日本给半岛带去了极大的灾难，半岛习惯于什么屎盆子都要往鬼子头上扣。就拿这个露胸装来说，韩国不少媒体都会说是日本人故意找人摆拍的，好去黑他们，从而合法化自己的侵略。但是我们分析完后就知道啊，韩国人这只是笑话叠笑话，而且因为反日又把这种本属于极少数人在公共场合打的赤膊塑造成了全民的共同记忆，成了一种民族解放的标志性着装，变成一种极端民族主义情绪下的滑稽奇观，以一种暴露癖的形式告诉了全世界什么叫做脑子越幼病情越重。好了，今天咱们就聊到这里，咱们下期再见。